金钱草乃常用中药材，它不仅可以利胆排石，常服本品还可以预防结石的形成和产生。金钱草一名过路黄，为报春花科排草属植物过路黄的全草，本品含有黄酮类、钙类、氨基酸、胆碱等化学成分，药力作用口服煎剂，本品有利胆作用。此外，本品还对金黄色葡萄球菌有抑菌作用。金钱草味苦酸，性凉，具有清热解毒、利尿排石、活血散瘀等功能，可治肝胆泌尿结石以及胆囊炎、黄疸型肝炎、水肿等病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